哎呦，我还没有黑海了吗？啊，黑海啊！又是珠子，又是珠子，亚数好多啊！这里有什么？开口了吧？还没有。哎呦，靠！差一点。又是亚数。其实亚数的经验还是可以的，2900。补一条蓝给我吧。有了有了有了，不行。你看职场的规矩呢。这经验完美，立吧这东西，因为银币在你手上。钓鱼啊！露出水面。好的，又是珠子。我最讨厌的一个，看能不能上黑海。应该不是。太阳鱼，150克。哇靠！能不能再狗一点，兄弟？哇靠！真的好狗啊！太狗了吧！